Midjourney 的更新速度好像已经比 iOS 还要快了耶。没有错呢，就在昨天早上 Midjourney 又释出了他们最新的模型哦，也就是 V5.2， 就是现在呢不去切换任何设定呢，就是会使用这个 V5.2 模型。而且呢，我必须要说这一次的更新加入了非常多的新功能，所以我们今天有非常多的东西可以讲，尤其是 Zoom Out 这个功能真的超级重要的，它其实就是缩小的功能。那我们现在呢话不多说，直接来看一下这一次官方释出的这个新版本有哪一些细节吧。好的，那在官方的 announcement 其实它发表一篇很长的文章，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一下里面的细项。那首先第一个要讲到的升级呢，就是 V5.2 它生成的图片会更美，然后更加的锐化。那等一下我们也会让大家看 V5.2 它实际生成的图片、哦、那我自己今天用下来呢，我觉得跟 V5.1 没有差很多，升级的幅度没有到非常大。然后呢，在理解力的部分它有稍微的进步。然后第三点呢，就是它在多样性的部分有增加。但这个多样性指的应该就是当我们今天一组 prompt 送出去，它就会生成四张图片嘛，那四张图片可能差异性就会比较大的，那相对的你想要取得你想要的效果可能就要试比较多次。然后下一个要讲到的呢，就是 stylize 这个阀值呢，他们有修正它的效果还有增强它的效果。 stylize 呢帮大家复习一下，它其实白话文就是创意度的高低啦，就是当你今天这个 stylize 值越低呢，它就会越会贴近你给它的 prompt， 那如果 stylize 越高的话呢，它越会发挥它的创意，就是它比较不会死板的依照你给它的 prompt 去进行图片的生成。所以如果你希望它天马行空随意创作的话呢，你就是可以把这个 stylus 值调到1000这样子，然后最低是0，那预设的话是100这样子。那再来下一个这次的更新呢，就是 high variation mode。 刚刚研究了一下这个 high variation 高变化型模式呢，它其实是套用在所有的 variation 都适用哦，就是任何你按下 V 的这个按钮呢，现在都是预设在高变化型，就是它的变化程度会比较高。如果你想要更改这个高变化型的话呢，你可以到 settings 里面，在里面呢就可以选择 low variation， 它变化就不会那么大这样。那另外一种调整的方式呢，就是在所有你 upscale 过的图片下面就会多两个按钮，一个是 very subtle， 然后另外一个是 very strong。 那实际测试呢， very subtle 它基本上就是会维持原本的形状，只是可能脸会改变一点点啊，或者是哪里有一点不一样这样子，图片整体的构图是一样的。那至于 very strong 的部分呢，它就是会连构图整个都修掉，然后只有主题大概还保留这样子。再下一个也是非常重要的新功能，就是这个 shorten 的指令。那这个指令是用来干嘛的呢？就是当我们今天 prompts 已经到一个很长的长度，我们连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写什么的时候，就可以使用这个 shorten， 就是它会自动侦测你这一长串的 prompts 里面有哪一些是无效的 prompts。 例如说我今天在这个对话框里面把这个 shorten 叫下来，接着呢我后面贴入一大串的 prompts， 然后我直接把它送出去，你就会看到画面上面它就是会在不重要的 prompts 那边把它划掉，然后它下面呢也会提供5组修改过的 prompts， 然后你点1到5呢就可以直接把这一组送出去这样。那用这个方法呢，就是可能会让你比较快的找到你想要的效果，因为有的时候设计 prompts 会设计到你现在不知道自己在写什么。然后再来下一个呢，我们要讲到 Zoom Out 的这个新功能呢，我们刚才有稍微提到。那 Zoom Out 的使用方式呢，就是今天当我们已经 upscale 一张图片已经是最终完成品的时候呢，下面就会出现这个 Zoom Out 的几个按钮。那总共会有4个按钮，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是 Zoom Out 两倍，也就是说你送出之后呢，它就会把你原本的这张图再放大两倍，那它会保留原本那张完成品，然后剩下的部分它会按照你原本的 prompts 去生成，然后就会完美的跟你原本那张图片融合这样子。然后再补充一下呢，这个 Zoom Out 的按钮是可以一直按下去的，也就是你的画面可以越来越大，只是要注意一下它生成图片的内容还是依照你原本的 prompts， 所以如果你想要调整 prompts 的话，也可以参考接下来的 Custom Zoom。 然后再来下一个按钮呢，是 Custom Zoom 的部分，它有一个非常棒的用法，那里面除了你可以直接指定放大的倍率之外呢，你还可以调整它的比例哦，就是例如说你今天原本生成的图片是16:9好了，你就可以按这个 Custom Zoom， 你就可以把它调整成9:16，那它就会把原本那个16:9的图片留下，然后上面跟下面又再生成剩下的部分，然后变成9:16。然后在后面的 Zoom 阀值呢，就是要设定成1，这样子就可以无痛的调整图片的比例了。好，然后再来下一个呢，是 Make Square， 就是把你这张图片再生成剩下的部分变成一张正方形，那原本的部分就是会保留。我自己觉得这个功能超级好用，因为常常我生成图片它就是主体会太大，然后有的时候我又不知道怎么样让它去用比较远的视角来生成这张图片，所以用这个方式就可以非常无痛的把你这张图片变得比较大。好，那我们现在讲完 V5.2 几个主要的特色，我们先来看一下用这个版本生成的图片效果怎样吧。
看完之后觉得怎样？我自己是觉得差不多啦，好像有改善一点，但是并不是那么的明显。然后我今天玩过之后呢，我就有一种感觉，就是因为我知道 Midjourney 他们的团队其实非常的小，好像最多不超过十几个人吧。然后他们的更新速度又那么快，所以我就觉得他们应该是真心的喜欢这个东西，然后不断的研发，想要改进它的那种感觉，就是觉得他们真的还蛮有理想的这样。然后之前我有去调查过，他们这间公司是不开放外界投资的，但是我觉得他们这样做也有他们的道理啦，就是如果你接受外来的投资者的话，你就是要听他们的话，所以这样维持一个小小的团队，其实要做什么事情就会比较快。然后呢，也跟大家分享一下之前的一些公告，就是他们之后有可能会推出 Midjourney 的正式网页版，就是我们现在生成图片不是都要到 Discord 上面吗？等于是他们寄生在这个平台，他们之后呢有在考虑说出一个完全自己的网页版，就是你直接在他们的网页生成就可以了。然后另外呢还有 App 版的部分，他们现在也有在着手进行研发哦，所以就是还蛮期待他们之后的形式会怎样进行。就是我觉得他们这个软体已经大到在 Discord 上面有点像巨音的那种感觉，就是还蛮不可思议的。因为在我的印象当中 Discord 其实就只是一个论坛而已。好，那之后呢有什么更新的消息呢，我也会及时来跟大家报告。但是有时候他们会突然释出免费试用的消息，然后就会让人措手不及，所以如果大家不想错过最新消息的话呢，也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并且分享给你觉得会有兴趣的朋友。另外呢一些比较深化内容啊，还有最新的消息，就是任何最新第一手资讯呢，我都会 po 在 Instagram 的 Story 现实动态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好玩的资讯呢，我也会 po 在上面哦，所以欢迎去追踪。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我们就下次再见哦，拜拜。